那咱们现在就去吧。好。好，我请客。老板。什么？老板？戴秘书，你刚才叫他老板？啊，对，王经理，你这第一天刚来，您不知道，他呢就是我们牛马集团的马粪马总。老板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你就是新来的王主管吧？你的简历啊，我已经看过了。对，我今天是第一天来上班，不过老板你怎么穿着维修工的衣服啊？是这样的，由于我个人身份的原因呢，这就导致有很多女孩子接近我，都是为了我的钱，不是真心实意的想跟我在一起的。实话不瞒你说，其实咱们公司里每一个进来的女员工的这个简历啊，我都看过了，只有你啊最合适，所以我今天就穿了这样一身过来，小小的测试了一下你，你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我不介意。那我想问你，愿不愿意做这个公司的老板娘呀？我愿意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啊，通过一个小小的测试，我终于找到了属于我的幸福。你们会祝福我们的，对吗？我拥抱着